morning， 金刚山，今天是2022年3月14号，我们在台东长滨听风说故事哦。等一下开始，部落的人们就开始要在这一条路忙碌起来了，要进进出出了。然后听风说故事就是在金刚山的旁边。你看今天早上啊，太阳起不来，没有啊，太阳起来了，太阳好勇敢哦，它冲破云层呢，它竟然冲破云层，可惜上面的云层又把它覆盖住了。来，我今天早上有看到日出哦，看到整颗太阳，结果又上去了，在这里呢。哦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昨天这一片本来没有水的诶，可见的昨天的雨下的有多夸张啊！这边昨天是干巴巴的，结果现在这个生态池都是水了。呱呱，呱呱，应该是有泥沼吧，只是都被这一些布袋莲什么挡起来。哇，这样好好看哦！听风说故事就在这边哦，它的花园好大哦，然后种了好多种不知名的树，所以我都可以在这里一直逛，好美呀！今天就要离开你了，虽然你以后要变3800了，涨价了，但是我觉得你仍是我心中的 No.1， 希望你一直保持下去，超美的。哇，好舒服哦！听风说故事，到哪里都有风哎。老公坐在这儿，他在吹风呢。乖小孩，终于去拿外套，因为今天真的有点冷呢。隔壁的还在睡觉觉呢，因为隔壁是年轻人。好美哦！记录这一刻。旁边这个生态池，这边也有一个生态池哦，水也满了。真的是，可见的昨天的雨真的好大哦。感谢老天爷，我们缺什么就给我们什么。